国无照片照行，要甲韩国起关系。总统赖清德大司机呼吁在野党支持谈判成果。去年去中国失联，也是去互搬走限制人身自由的台湾人，就221人，是全年4倍。去年过年要出国爱办护照的上班，这礼拜5就爱送件，办理现场人吵，上无爱等2-3点钟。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今日节目头起先，就来看咱顶礼拜行政院的谈判团队是已经开记者会，宣布咱甲美国超好势，对顶关税税率15%，是甲日本也有韩国同款。不过，即阵韩国迄边煞是有变化。美国总统 Trump 是点名在韩国无照片照行，南韩的国会是到即阵还未批准贸易协议。所以讲，特别甲韩国销美国的车、茶也有油啊，即款物件关税对15%起到25%。上总的理事长柯斯普就提醒讲，咱台湾是千万唔通行到韩国的迄个坎站。总统赖清德嘛呼吁在野党都爱支持谈判团队的谈判成果。不过，南北两党是质疑讲，这谈判的过程无公开、无透明，到底是用啥物物件去交换税率都唔知，所以讲一定会严格审查。副院长会不会担心台湾跟南韩一样被提高关税？由行政院副院长伫咧阮线头嘅台美关系谈判，经过要到1年，总算确定比较日本、韩国15%无添加，这么将会投资合作备忘录，就等台美贸易协议完成了，让立法院审议。在野党质疑内容无讲清楚，会严格审查。如果国会都是橡皮图章，那就不叫国会了。谈成15%，这一点我们是接受的，这一点要肯定的。但是要投资这么多，有什么配套？都是，卑躬屈膝的，以美国的意见为意见，在整个关税的谈判过程当中，第一，不透明、不公开，该争取的还是要争取。请教哈，国民党跟民众党是认为这样子的协议不够好吗？哈，是不是应该要多去民间走走？不过，川普山强宣布，因为南韩国会无履行甲美国方面的贸易协议，要甲原本讲好的15%高有关到25%。总统赖清德伫咧接受电视台访问的时阵讲，希望在野党支持，若是讲好的部分搁被推翻，经济影响会真大。上总理事长柯斯普也讲，看到南韩的例，台湾就会当作境界。美國商會也講，台灣唔通錯過這邊深化台美科技合作嘅機會。This trade deal between U.S. and Taiwan is the right step toward the right direction, and it provides a framework for long-term technology cooperation between U.S. and Taiwan. 台湾的国会假使针对这个所谓的台美关税一直不签订或者不通过的状态之下，也有可能再回到25%，甚至于还回到原来的架构。因为美国是不是有予台湾时间的压力？赖总统讲，美国一定是希望台湾会当赶紧正式确定，和台美双方拢会当依照约束进行投资加产业合作。因那接落来第2阶段的对顶贸易谈判，除了农产品、汽车，也有相关的零组件市场开放的项目，包括立法院的审议，拢会成做推测的关键。记者综合报道。美国今仔日正式退出世界卫生组织，这主要的原因是总统 Trump 指控 WHO 伫咧新冠疫情的期间失职。美国的卫生部副部长嘛有直接讲到咱台湾，讲 WHO 甲台湾的警告当作无看到，甲台湾当作无存在。不过 WHO 的专家则是讲，台湾迄当阵根本都无提出警告。针对这项争议，迄当阵做疫情指挥中心发言人的曾仁祥都提出证明，讲咱2019年12月，这疫情还未大爆发进前，就已经寄批甲 WHO 讲。不过 WHO 并无注重台湾的警告，这是全世界的损失。So we paid $500 million to World Health when I was here, and I terminated it. 美国总统川普去年就任第一天，随签署行政命令，宣布美国退出世界卫生组织，批评 WHO 在新冠肺炎疫情的期间失职。照规定，联合国收到通知了后满1年，美国在今年1月2日正式退出，却嘛引发社群的逼战。美国卫生部副部长欧尼尔指出讲，世卫在2019年时阵，故意抹插台湾发的 COVID-19 早期警告国境台湾无存在，但世卫专家范科霍夫批评指控完全不是事实，认为台湾无警告，是在同一天甲因讨。强调 WHO 无歪插台湾。
他们把台湾提出了睁眼忽略啊，我觉得是对全世界的一个损失啊。马祖台湾疫情指挥中心发言人的曾仁雄表示讲，2019年12月31日，公卫团队就对网络收集到武汉爆发非典型肺炎的消息，迄当阵就透过 email 的方式来通报。在疫情的期间，迄当阵的指挥官但是中国点出咱方在 email 内面，特别讲到非典型肺炎和病人已经做隔离治疗，因为只要是公卫人员都会当对这来验患者病例，敢有人传人的可能。那讲这个隔离治疗这样子的警讯，好，这样不是警讯。那问什么情况才叫做警讯？对美国正式退出世卫组织，对台湾敢会有影响？外交部强调讲，咱国的宗旨和目标无改变，同款是希望争取受到邀请，以观察员的身份来参加世界卫生大会，和完整参加 WHO 各项会议和活动。世界卫生组织应该要清楚的明白，为了全人类的公益，不应该刻意疏忽，或者是遗漏任何一个人或者国家。而我国争取参与世界卫生组织多年，虽然美国已经宣布正式退出，我国仍将持续和美国、友邦以及其他理念相近的国家继续合作推案。外交部表示讲，这不但是关系到台湾2300万人的卫生安全，实际上台湾会当做的贡献，和以为会当做的领导角色，相信全世界拢会当受惠。记者综合报道。陆委会公布，去年咱台湾人去中国失联，也是去互搬走限制人身自由的案例，竟然是有221人，是全年4倍。外交部即阵嘛甲中国有签司法合作甲引导的国家，伫咧旅游警示当中标示出来，呼吁大家若是有要去迄个国家，都要认真评估。台湾网络作家罗新，2023年疑似因为写禁册，互中国重判12年。台湾社运人士杨迪燕，2024年9月，奉照涉犯分裂国家罪判刑9年。其实，个人去中国防限制自由的案例是真侪。陆委会公布2025年，个人去到中国，结果失联，防留地盘查，也是限制自由的，加起来有221个人。2024年时阵是55个人，人数大增加4倍。外交部的旅游警示嘛，标注和中国签司法合作，也是引导条约的国家红参考，也提供各国与中国签有刑事司法互助协定或引渡条约等其他客观指标供国人参考。以干部在做的警示等级是第3级，感觉式的，就是被免去。但是伫警示说明顶广告标注讲，和中国有签引渡协定，而且已经生效。外交部统计，目前有67国有和中国签刑事司法合作协议，另外有62国是有签引渡条约，或者提起讲特定身份，譬如讲退役军人、捌做过情报工作，甚至互认定和当地社会组织有联络的人，到中国拢有较悬的几率互盘查，甚至是拘留。跟他的社会组织方面可能有一些联系的，造成一些叛乱团体的这种概念来讲，那他就会比较在意一点，所以他就会更加的严密去防止说他们所谓的境外势力的这个介入他们内部的一个问题哦。学者建议讲，第一个是到中国进前会当先换做较清气的手机啊，伫台湾的资料莫查过去。第二就是要注意伫中国联络的人，敢是一定互中国锁定，亲像是有可能互征收的对象，过来就是捌伫网络也是公开场合发表过有可能互中国锁定的言论，亲像是政治见解等等，都尽量莫去中国。记者综合报道。日本甲中国外交关系长歹，即阵中国阁叫因的百姓过年就莫去日本佚佗。根据日本旅行社预估，今年去日本游览的外国旅客人数恐惊是会减少。不过，因为欧美国家、澳洲也个台湾一寡国家的旅客增加，消费力强，观光收入反射颠倒的增加。为了持续抗议日本首相高市早苗有关台湾有代志的发言，中国政府要求民众伫咧新疆的期间莫去日本旅游。根据中国中央电视台报道，以东亚馆旅游餐饮业做例，中国的抵制对日本造成真大的经济损失。不过，日本观光主管机关的统计显示，中国游客减少的部分，拄好由欧美、澳洲甲台湾等等亚洲的国家补起嚟。昨年12月の中国からの訪日旅行者数についてでございますが、前年同月で約 45% 減少し、約33万人となりましたが、すべての国、地域で見ると、前年同月比で増加しており、12月として過去最多の約360万人となりました。
根据国土交通省的报告指出，2025年12月份甲过去同期来比，去日本旅游人数上侪国家，包括台湾、越南、美加、澳洲甲欧洲，特别是西方国家的旅客，去日本深度旅游的时间较长，消费量嘛普遍较悬。JTB 的预估指出，2026年外国人去日本行大总消费金额有机会成長0.6%。昨年の訪日外国人旅行者の消費額は約 9.5 兆円となり、同様に過去最高となりました。旅游部門感覺樂觀，不過日本政府要是謹慎來應對。在務大臣片山和月頂一日訪問Okinawa石垣島，甲以掠魚為生的石垣市議員中間君等等的地方人士見面。片山大臣が言ったのは、小さいいざこざがだんだん大きくなって、それが戦争につながるんだよね。だからやめてほしいよねと言いたいことだったと思う。石垣島在地人嘛講，包括海上保安廳嘛提醒漁民，最近若要去敏感的海域掠魚啊，要是要較細緻咧。公司新聞徐家仁編譯。舊曆過年就咧要到啊，連假是有9日，出國真好安排，所以講有真濟人是趕緊要辦護照。最近這現場辦護照的上無是愛等2-3點鐘，網絡預約甚至是已經到4月才約會入去。林務局嘛提醒講，伫咧過年之前，若想要領會到護照，上班這禮拜5就愛上鏡。照片要貼2張哦，身份證、護照要拿出來哦。外交部林務局門口人大家落長，大家攏是趁過年前趕緊來辦護照。實際看日7下到2點半，現場等的人差不多280人。若是1點鐘會當處理120號出來算，排後邊的可能要等2-3點鐘。3個小時了沒有，咱11點了，11點半了。啊，今嘛，慢了剛不3個小時。應該是寒暑假人都比較多，過年大家想出國去旅遊。但還好，現在就可以網絡查，不會一直要在這邊。林務局講，這群是新辦護照的旺季，甲去年12月比，已經是加1.5%。那以26一天來算，全國新辦所9074件，其中北部上最4332件，中部辦事處2113件，東部辦事處是上少。若若想要伫咧網絡上有效，林務局就等到4月中才有時間。中部甲南部辦事處伫咧過年前也攏已經約滿。林務局講，若要伫咧過年前摕到護照，1禮拜5之前就會送件才趕會付。這個禮拜的禮拜5，在送件的時候，領照日會是農曆春節前的最後一個工作日。每個禮拜，通常是禮拜1，人數是最多的。那每個禮拜的禮拜4，人數是最少。那通常連假過後的第一天也是人數最多，所以大家可以多多利用這個資訊。辦護照有真濟方法，第一遍辦護照的人會當去戶政事務所送件，換護照會當委託親戚朋友或者是旅行社代送，也可當用有條件式的線上申請。現在只要護照過期的話，線上就可以申請新護照哦。只要那是符合在台灣有戶籍的成年人，現有的護照過期或者是效期無到6個月，相關資料攏無變更的3項條件，就當利用自然人憑證，在線上申請換護照。台灣本島等10天，離島14天，就當去現場領，較袂現場辦愛排真久。記者綜合報道。伊朗反政府示威，有人權新聞組織是判斷講，上無已經有6100多人死亡。聯合國甚至是調查到講，有家屬去向要求愛納20幾萬台票的贖金，才會當甲因親人的遺體領倒轉去。因那美國派兵去中東替示威者放條要拍伊朗，不過伊朗的外交部甲中東真濟武裝組織攏警告講，若是美國敢拍伊朗，會演變做區域戰爭。川普進前一直警告，伊朗若持續殺害示威者，美國袂放過關，甚至捌差一點仔就下令控制伊朗。美國媒體專訪的時陣，川普講，目前的局勢是變了真緊，伊已經派大龐的艦隊去當地。不過嘛，認為德黑蘭當局有想要達成協議。美國官員講，內容包括伊對伊朗所有的濃縮鈾、限制長途飛彈的庫存、改變德黑蘭佇中東透過代理人擴大勢力的政策。We have an armada. We have a massive fleet heading in that direction, and maybe we won't have to use it. We'll see. 同一天，美軍中央司令部佇社軍平台 X 鋪文，講因有5000的兵力，甲3隻新盾驅逐艦，另外有戰斧巡弋飛彈。
这组成的林肯号航空母舰打击群，甲 F-15E 战机已经到中东 ，F-35稳重行踪的战机、空中加油机甲防空系统嘛，当伫准备当中。伊朗德黑兰大艇采大型扛棒，为美军航空母舰顶悬，昭示绑架密密麻麻的战斗机，而且用波斯语甲英语引用圣经的一段言语，讲即马下咧若是一阵风，回到倒来都是加利亚风。经过美国菜通食菜菜卡死，侥幸代毋通做。外交部发言人黎巴嫩真主党甲也文青年运动小连续警告，美军若对伊朗发动新的攻击，就会演变做区域性的战争。نیروهای مسلح جمهوری اسلامی ایران با دقت هر تحرکی هر تحولی رو رصد میکنن و همزمان از هیچ ثانیه‌ای برای ارتقای توانمندی‌های خودشون در جهت صیانت از حاکمیت ملی، عزت ملی و امنیت ملی ایران نمیگذرن. 在伊朗当局严密封锁之下，这一波反政府示威详细情形，外界是真好了解。伊朗官方公布的死亡人数是3100个人，不过总部伫咧美国的人权行动者新闻通讯社26证实有6126个人受害。联合国特别调查员讲，有医护人员会当作证，安全部队攻击病院，甲受伤的人会带走，也佮有家属方要求讲，都要付5000至7000块美金的赎金，才会当甲亲人的遗体领倒转来的案例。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为着减少瓦克罗西的能源，欧洲10个国家的领袖总是伫咧德国开北海能源峰会，按算伫咧北海发展离化风电，把这北海打造做全世界上大的氢气能源中心。象征绿色能源的插头一个拉一个接起哩。欧洲各国领袖伫德国汉堡参加北海能源峰会，并由各能源部长代表签署汉堡宣言，誓言要将北海打造做欧洲上大的清洁能源枢纽。这嘛是欧盟和俄罗斯的明确信号。No more will we let you weaponize energy against us. No more will we let you blackmail member states of the European Union. And no more will we help indirectly fund the war in Ukraine. We've decided to finally end our imports of Russian energy. Wir haben uns ambitionierte Ziele gesetzt. Bis 2050 wollen wir insgesamt bis zu 100 Gigawatt Windenergie in der Nordsee durch grenzüberschreitende Offshore-Projekte ausbauen. 汉堡宣言应允要推动下境海上电网的整合，透过下国家的电力互联系统，直接连接到2个以上的国家。未来迈将风电转做氢能储存并运输，以供应钢铁、化工等真二减碳产业使用。公布发表的，还有德国甲丹麦之间的托运互补能源岛双边合作协议。It is not only about the Kingdom of Denmark. What is going on is about more fundamentally European issues and values. It's about our democratic principles, it's about our integrity, and it is about who we are. 欧盟同齐发展自有的清洁能源，不过日前伫瑞士达沃斯的世界经济论坛，川普才批评欧洲风力发电的政策错误。伊嘛划停价值62亿美金的罗德岛离岸风力发电厂，真明显西欧甲北欧政府伫能源政策上已经甲川普行无共路，因将风力发电看作增加区域能源安全的重要手段。伫北海能源峰会的同一天，德国总理梅尼兹嘛带领挪威、比利时甲荷兰领袖上落定伫汉堡港的破冰船，那像要表示德国甲北海邻国有自我防卫甲能源掌握的能力，嘛像是要对川普威胁要核计能源的一种间接表态。公司新闻王祖梅编译。美国总统 Trump 硬要伫计能源，北讲无排除动用武力，目前将压计能源主权的单位，只暂时咧加强防守。不过，Trump 说是个这单位国防是干那靠细车狗。其实，Trump 讲到这个细车狗是计能源的特种部队——天龙车巡逻队，因的队员甲细车狗拢有接受特种训练，伫咧极地环境保卫国土，实力1.1。美国总统川普积极展现对单位自治领地计能源充满兴趣。伊除了讲家己是单位maj将，佮强调讲，就算500当前单位有一只船伫咧计能源登陆，嘛袂当代表迄块土地都是因的。另外，伊佮暗指单位国防能力袂可及，所以美国一定要治。
Greenland, basically, their defense is 2 dog sleds. Do you know that? You know what their defense is? 2 dog sleds. 川普在讲的细桥犬是指格陵兰的天龙骑巡逻队，伊是南美特种作战司令部的精髓部队，嘛是全球唯一一个用狗仔牛细桥做主要耍动工具的部队。天龙骑巡逻队的狗仔是体型正大、耐力正强的格陵兰哈士奇，因的主要任務是巡邏格陵蘭北部和東北部無啥物人的海岸線。Vi opererer efter et koncept, der hedder small teams, extreme conditions, large effect. Fordi vi patruljerer jo hvert år patruljerer vi 20.000 kilometer i hele det område her. Og det er enormt stort og enormt meget data, man får samlet sammen. Og det er jo en måde at overvåge på, men det er også en måde at opretholde din suverænitet på, at du viser fladet op. 正天龍市巡邏隊的成員講，因那巡邏的區域差不多是法國和西班牙的面積加起來。軍隊會用細橋來做交通工具，是因為伊正耐用，適合在平穩的環境走長途的長期來執行任務，而且若是故障隨時會當修理好。另外，格陵蘭哈士奇佫會當在零下55度這麼高的環境之下做工課，甚至會當幫助偵測人較看袂到的冰川壁旁，也是用叫聲來警告隊友講有北極熊劃過來，後面會當隨來反應。所以唔管單尾佫增加偌濟國防預算，細橋犬部隊同款會防列入。Når alt kommer til alt, så er jeg nødt til at sige også, at altså, amerikanske præsidenter de kommer og går, men Siriuspatruljen kommer til at bestå. Og det er fordi, at det er den mest effektive måde at gøre det her på, og Siriuspatruljen er hamrende effektiv til den militære opgave, man laver i denne del af Grønland. 為咗增加防禦能力，但係最近嘅國防指出，除了用啲特種精鋭部隊，佫有買3隻北極海軍艦艇、2隻穩定偵察無人機和衛星通信能力，和2隻細橋犬。公司新聞新樂部嘅編譯。咱攏知影講猩猩真巧，甲咱人類共款會曉運用工具。想袂到伫咧奧地利嘛有一隻牛是真巧，竟然會曉用掃帚甲槍仔來爬牆。做伙來看。甲人類摕互伊的長臂鹿啊，奧地利這隻作為洛尼卡的母牛，竟然會曉摕伊來甲腳車邊爬牆，而且伊佫會曉另外應用，用隻機的另外一邊伸去巴肚下骹來爬牆。這有夠巧的舉動，連專門研究動物行為專家嘛出一個。So she was using this as a multi-purpose tool, and this is impressive because the only solid example that we know of a multi-purpose tool in nature comes from chimpanzees of Congo. Those chimpanzees that use 2 different tools to fish for termites. 研究人員表示講，包括烏猩猩、烏鴉和象等等，是目前已經知影會曉使用工具的動物。牛並無佇這個名單內，但是經過約10年的觀察，即馬對牛的看法真正是要規個改變啊。Veronica has been using tools for 9 years. She started using tools as an innovation, her own discovery, by picking up branches, fallen branches of trees and scratching herself with them. But during these 9 years, she has developed this fantastic technique. She has improved a lot in her tool use. 研究人員講，維洛尼卡無經過任何訓練，對社會開始，伊就知影安怎用手機來爬牆，後壁摕掃帚也是拄啊，互伊嘛攏共款會曉摕來用，發展出更加複雜的爬牆的技巧。這個案例嘛，互科學家對牛智商無關的看法是完全改變。即馬全球有15億隻牛這麼多，因會持續觀察牛的發展潛力。公司新聞張惠敏編譯。過年日要到啊，真濟人開始拼厝內。環境部今仔日是邀請專家甲民眾用上安全的方式來拼掃。用60度的燒水加一寡蘇打粉，浸一個1時的時間，就清氣溜溜。過年要到啊，民眾開始大拼掃，專家提醒只要有3款清潔用品：洗碗精、蘇打粉和檸檬霜，就有夠清幾斤啊。專家也提醒用清潔劑一定要特別注意，千萬唔通偷濫用，若無有可能會產生毒氣。水垢、皂垢它是需要用酸性的清潔劑，可是大家為了要除霉，可能也會用到漂白水。那其實要非常的注意。漂白水跟預測清潔劑是不能混用的，要不然它會有毒氣的產生，會腐蝕到我們的呼吸道。大拼掃除了是要甲無愛物件擋掉，也要避免物件頂傷濟，厝內飼鳥鼠。專家表示，鳥鼠高走佮高避預防的方法，就是愛甲厝裡的鋼線封起來。啊，若真正要掠鳥鼠，盡量用鳥鼠撇仔，因為用藥啊、用黏鳥鼠棒，攏有可能顛倒對細漢囡仔、到貓仔造成傷害。老鼠藥它是間接的。
比如老鼠吃了以后中毒，可能被其他的动物去吃这样。那还有一些鸟类，因为我们的老鼠药很多都是用五谷杂粮做的，那很多禽类它就会喜欢吃。特别过年啊，环境部开记者会，教民众清厝内撇步，也公布过年粪扫车的时间。环境部提醒对29暝下晡粪扫车得暂停收粪扫，要到初4、初5才会开放。每一个县市开放的时间无同，若要倒粪扫，也要特别注意加速管啊、网仔水管啊，这款一定要特别甲回收人员讲，避免粪扫在压缩的时发生危险。记者台选林旭凯台北报道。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相会。